我感觉我这个小河豚是养到位了，现在给它检查牙齿，它都不带躲的。瞅瞅这小白牙，很健康，很锋利，那就没跑了。估计这个事儿就是你干的。什么事儿呢？因为咱缸里今天这个大寄居蟹又挂了。在我早上来发现的时候，它只剩了一个脑袋，这两个罗圈的眼睛还是那么显眼。可是它只剩眼睛了，肉都被啃干净了，真的是太惨了。你知道这一只海南的寄居蟹到我手里是有多么困难吗？跨了3000多公里过来的，在缸里养了3天，就让你给我造了。现在这个寄居蟹挂了，它身上这个壳上的海葵还都活着，缸里估计也没有这么大的寄居蟹能继承它这个壳，这些海葵会不会饿死呀？今天还不光这个寄居蟹嘎了，咱缸里这个盾形馒头蟹也没了。我以为是正常死亡，但是我翻起它身子检查的时候，发现它的腿的部分还有它的小屁屁都被啃掉了。你们看这牙口是谁干的呢？我觉得就是这个小河豚干的。昨天的时候我怀疑是缸里的赤甲红干了坏事，但今天在对比这个伤口来说的话，应该不是赤甲红干的，就是小河豚。掰下钳子来，里面的肉还很新鲜啊！这个案发时间就应该是今天上午或者是昨天晚上。这不行啊，这螃蟹好不容易在缸里适应了，这基本上没有正常死亡，结果是被外来原因给干掉了，那就太亏了呀！今天虽然我从海南又发了1箱螃蟹盲盒过来，但这些南方的小螃蟹真的不能和北方的生物混养吗？这养在一起天天嘎也受不了啊！估计也就是这些战斗力强的不是防御力强的螃蟹能活下来了。这个没有钳子的圆点颗粒蟹，我给它单独饲养，吃食也很好。这缸里的小河豚应该还有2只，这活力是非常的好，到处乱窜，呲着个大牙。没想到你一个北方的河豚竟然喜欢吃海南的海鲜。我分析了一下，你们说缸里还有这个八爪鱼，但八爪鱼呢，平时不是躲在这块石头，就躲在这块石头下面，根本就不露面。它有这个能耐的话，早就吃缸里别的螃蟹了，不至于去吃几个海南来的螃蟹。但是海南的螃蟹可能味道确实不太一样，这不怎么吃食的赤甲红都啃上了，真的是青春没有售价，同是入口即化，味道好极了。对了，刚才飘过去那个皮皮虾，它是没有这个能耐的，这些壳都特别硬。现在海南来的寄居蟹就剩这1只了，我看它这也够呛，不一定能活过今天啊！实在不行，咱再整个新缸吧，把这些海南的螃蟹单独饲养。老这样天天阵亡，谁也受不了啊！最近这视频流量也比较差，我这搞1箱盲盒得赔好几百。我为了测试是不是这个小河豚干的，我还把这个抠开壳的馒头蟹放到这个小河豚面前，看小河豚有没有想啃的意思。结果它当着我的面就是一个乖宝宝，根本就不去对这个小蟹壳去下一嘴口。就算我拿着签子去直接戳它的牙，它都没有想蹦起来跑的反应，简直就是乖的不行。但你能想象，就现在它这么乖的情况下，晚上化身杀手对我缸里的螃蟹挨个爆头吗？怎么的？北方的螃蟹你不感兴趣，就是想吃北海南的螃蟹？你们看它真的乖的不行，我拿着这个签子去戳它，它也没有反应，也不想反抗，也不跑。现在缸里状态比较好的就是这几个正直爱洁蟹、红斑瓢蟹，还有这个花纹爱洁蟹。不对，我拿起来检查这个正直爱洁蟹，发现它的一条腿也被夹碎了。像这种伤口的话，咱也好找，那肯定不是小河豚干的。都已经夹碎了，所以我帮他做了一个截肢手术。能夹碎这么硬的蟹壳，那就没有别人干的了，那就是这个赤甲红干的。这个赤甲红天天现在不躲在教室区，就躲在这些海南螃蟹的聚集地。我分析有可能是这个正直爱洁蟹不小心从这个赤甲红面前走，被这个赤甲红的钳子来了一下，就造成了它这个小腿粉碎性骨折。所以我决定人工的给它驱逐一下，把这个赤甲红给它换个地方，不让它在这儿待了。你说你老老实实的在礁石区待着不好吗？现在跑到这个海南螃蟹的聚集地来，顺便把这个赤甲红修理了一顿，没有造成外伤啊，就是轻轻的打了一顿，警告他以后不要对我海南的螃蟹再下手了。他还是和赤甲红待在一起比较好，你们2只赤甲红在一起互相打架也不会造成什么实质性的伤害。但你们这个钳子太厉害了，那么厚的螃蟹腿都能夹碎了。缸里别的生物现在繁殖不繁殖不知道，黄点玻璃虾是要生了。你看这个黄点玻璃虾已经爆卵了，这一肚子的虾卵不得生个1800只的小玻璃虾。这以后百蟹缸干脆改名叫百虾缸吧。